快看快看，哪个钓鱼佬？大哥，我昨天包货的位置给你，晚上钓的怎么样2条草鱼，6条鳊鱼。哎呦，那可以啊。昨晚上没扣，天亮才来扣。美女，怎么现在才来？我可以来晚点，让你多钓一下。好，谢谢。你看你一来我就上条大草鱼，嘿嘿。位置还给你啊，看你白天能钓多少。哎呦呦，大哥真可以啊。还是你的位置好。开玩笑，昨天打了几10斤的玉米下去，还跑了2条鳊鱼，还跑了2条大鳊鱼去了。那咱今天还是用这个8米1的硬风轻量大物。今天呢底窝就不用打太多，反正就是一桶一桶打，时不时续一点，时不时续一点。这个位置我已经打了3天的窝子，昨天呢上了5、6条大草鱼，还有大鳊鱼。大哥运气好，刚好呢碰到我收竿，然后接我窝子一钓的可以，钓了2条大草鱼啊，然后还有大鳊鱼。今天呢咱接着钓，幸好昨天找对了钓法。这个新鲜玉米拌饵料呢，就是边钓边续窝。你们看，这里退水好快啊！昨天水位在这里。夜钓大哥也都在收了。昨天3号直接得切了，今天直接用6+4的，也不知道是地形问题呢，还是没有发网。昨天啊，开始用了很多种钓法都没有口，到后面啊，改用每一种钓法，那就一发不可收拾了，打连竿了。双钩挂这个嫩玉米。浮漂吃线6克的，这里水深有3米多，甩出希望的第一竿，咻！好，切。大哥昨天晚上钓了一晚上，所以呢窝子不打太多了，边打边钓，高里头。夜钓大哥都在收了。来了，草鱼，哎呦，稳住，好，大哥走后，风也停了，然后也起云了，天气的特别闷热，我钓了1个小时才上鱼啊，要把伞收了先，然后这边的好吧。吃了下口，第1条就上个大草鱼，哇，不小，来吧宝贝，哎呦呦，完了又跳出去了，来吧宝贝，哇，看8、9斤是有的啊，这条，看那肚子，好，第1条大草鱼，上了点草鱼之后呢，咱们赶紧补2双窝子，高里头，一勺新鲜玉米，一勺老玉米，咻，再来一个，中，漂亮。哦，耶，打脱钩了嘞！现在中午12点半了，上午呢就上了1条，跑了1条，就2口。咱们中午补点窝子，下午接着钓。来了，嘿嘿，直接靠杆子腰里把它甩起来了。现在下午4点了啊，终于来第2条鱼了，一个柳叶边。看来今天确实没什么口啊！你们看，右手边的钓友都收完了。中！哎呦，今天这个天气啊特别闷，没有风。整个中午到下午4点前呢，钓腹位没口，钓底也没口，而且今天退水快，走水也快。你们看右手边钓友了，走的差不多了，就剩1个，所以说今天的口的确实不好。哦，今天的口啊真的不好，要等好久才给我来一口。
不知道是不是退水太快，这个大草鱼都跟着水退下去了。还是这个边鱼对我比较好啊，时不时来一口。草鱼都去哪了嘞？你们看，太阳都下山了，还没有等来我的第2条大草鱼。咱们先来看一下鱼货，待会儿呢继续打个隔夜锅，看有没有用。幸好今天还是上了一条压鱼货的大草鱼。咚咚，看这提起来鱼货还是可以的嘞，是吧？好，咱先放下去，把隔夜锅打了。